除了对内暗杀、对外大外宣之外，金正恩的导弹行为不仅让全世界紧张，邻近的南韩跟日本更是深受其害。3不50发警报，因为北韩又试射导弹了，主要的目的就是要提高挑衅程度。然而金氏家族不是只有虚张声势，他们更直接对南韩造成实质上的威胁。时间回到1987年，当时南韩正紧锣密鼓筹办隔年的汉城奥运，突然一架858号班机爆炸了，造成机上115人罹难。没想到这不是一场意外，而是一场恐怖攻击。国际刑警在巴林拦捕了一对提前下机的日本籍妇女党，他们眼见假冒的身份被识破，赶紧吞毒轻生。而其中这位北韩女特工金贤基被救回性命，押回南韩受审。他发现韩国人民的生活根本不是他从小被教导的，满街都是乞丐，人民过得很困苦。加上出事之后，他被祖国北韩给抛弃了，所以他决定脱北说出实情，更惊爆北韩为了训练特工外语，还会到日本抓人的秘密任务。北韩透过影片大外宣展现军事武力，但周遭邻国可是笑不出来。 북한이 어제 서해상으로 방사포를 쏘며 추가 도발을 감행했습니다. 북한이 어제 서해안 지역에서 해상으로 구경 300mm 미만의 유도 기능이 없는 방사포 5발 정도를 쏜 것으로 알려졌습니다. 발사 시각은 어제 오전 8시 7분에서 11시 3분 사이. 북한군은 오전 10시쯤부터 오후 6시 이후까지 강원도 고성에서 동해상으로 방사포 100여 발을 쐈습니다. 탄착 지점은 북방 한계선 이북, 동해 해상 완충구역으로 파악됐는데 정확한 발사 시간과 발사 지점 등은 아직 발표되지 않았습니다. 군 당국은 현재 미사일 기종과 비행 거리 등 구체적 재원을 분석하고 있습니다. 金正恩时不时就试射导弹，让南韩、日本国家级警报大响。2024年5月27号，中日韩高峰会才刚结束。当天晚间，日本冲绳警报大响，电视台也发出警告，呼吁民众避難，因为北韩深夜朝黄海试射军事间谍卫星。不过飞行才短短2分钟就发生事故。赤い炎が湧き上がる。あ、爆発しました。ロケットが爆発しました。 3不50就导弹扰乱了东北亚区域稳定和平，北韩金氏王朝甚至派出女间谍炸毁南韩的客机，酿成机上115人遇难。大韩航空858号空难发生在1987年11月29号，当时班机从伊拉克首都巴格达起飞，它的目的地是汉城，也就是今天的首尔。 飞行途中经过阿联酋的首都阿布达比，接着是泰国曼谷。飞机第一站抵达阿布达比后，有15个人下机，其余的人包括104名乘客，还有11位机组员，持续前往终点站。Rangoon Control, this is Korean Air Flight 858, over. 机长才和航空站通过话，当时并没有异状，但下午2点多，飞机飞过安达曼海上空时，消失在雷达荧幕上。韩国政府起初以为是班机故障失联，但随着时间越来越久都没有任何的音讯，一度怀疑班机是遭到北韩特工劫机。国际刑警也展开调查，先从旅客名单中下手，很快的锁定一对从阿布达比下机的日本籍乘客。 这2人是69岁的丰谷真一以及他的女儿27岁的丰谷真由美。巴林警方发现，他们购买的机票路线根本是绕路而行，不像是观光行程。2人发现被警方锁定后，急忙赶往机场要搭机逃亡，但巴林警方抢先一波动作，在机场拦人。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 2人被扣留后，巴林警方同步向日本官方查核这对父女的护照资料。这一查却赫然发现，护照上的2人根本没出国，人在日本。眼前的这对父女是假冒身份。
眼看东窗事发，两人假借说抽烟时服毒，丰谷真一咬下烟嘴后瞬间倒下身亡。一旁警方眼看不对，立刻从丰谷真由美的嘴巴挖出香烟，将她送医急救。因为他们服下的毒物是特工常用的氰化物。丰谷真由美救回性命。面对警方询问，她总是避重就轻，说自己是一名中国孤儿，被日本人收养才会改名。回忆过往，还声泪俱下。事件から16日後、カメラの前に初めて蜂谷真由美という女が現れた瞬間。原来她根本不是什么中国孤儿，而是北韩的美女间谍金贤基。 마유미를 연기하고 했는데 그러면서 보고 듣는 뭐 이렇게 수사관들이 하는 얘기도 듣고 또 이렇게 모든 물건도 보고 또 이렇게 나가서 보는 게 모든 게 지가 북한에서 교육받은 알고 있던 남한이 아니구나. 북한이 교육이 완전히 거짓 교육이구나. 그거는 뭐 이렇게 보면 압니다. 이렇게 진짜. 그걸 느끼게 됐고 그리고 이 칼기 폭파가 뭐 통일을 위해서 아주 뭐 위대한 일이라고 이렇게 교육을 받고 그래서 임무를 수행했지만 이게 통일에 기여하는 것이 아니라 그냥 뭐 무고한 동족 상잔이구나 하는 그런 것을 느끼면서 좀 죄책감도 들고. 金贤基承认所有罪行，原来是金正日为了阻扰1988年南韩举办的汉城奥运，他下令要炸毁飞机。两名北韩特工扮成游客，把炸弹装在随身收音机里，带上飞机酿成惨剧。为了执行金氏任务，北韩还有特工工厂接受精英间谍训练，包括军事、爆破、射击等等，也必须要学習日文，以便在海外从事任務。リという女性は日本から来た日本女性です。彼女は78年に北朝鮮によって拉致された。 被祖国北韩抛弃，女特工金贤基1990年因为飞机放置炸弹案被南韩法院判处死刑，但获得了南韩总统吴泰瑜特赦。他决定脱北并输出特工内幕。朝鲜为了培训特工外语，更直接到日本掳人，造成不少家庭破碎。 1977年，一位才13岁的女童横田惠上完体育课要回家，却遭到北韩特工在半路上掳人，把她丢进船舱，再往北韩。娘を奪還するまでは主人と2人で働いてこの仕事にとにかく取り戻すまでは頑張ってまいります。あそこでは大きいと言いました。だから玉の奥に姫の火ですよね。 めぐみさん、こちらは同僚の金木花と言います。처음 뵙겠습니다. 오키라고 합니다. おとなしい方だなと思いました。顔が白くてちょっと可愛い顔をしていて、白いブラウス着ていたかな。 但北韩始终不承认有绑走日本人，直到2002年。 时任日本首相小泉纯一郎平壤的破冰之旅，允诺粮食援助，才换来金正日承认并且道歉，同时送回5名日本人质。失踪者横田惠的爸妈原本抱着最后一丝希望，但活人没等到，只拿到北韩开出的死亡证明。これは北朝鮮が出してきた。这些呢是来自朝鲜的文件。 说横田惠死于1993年，但是回来的5个人都说呢，他们到1994年还和他在一起，所以我觉得这一定是假造的。甚至北韩送回失踪者的骨灰与家人比对 DNA 都是不符。 朝鲜官方公布8人死亡，真实状况成谜。有一说横田惠可能教导金氏家族日语，因此不可能让他再与外界接触。根据日本官方统计，1977年到1988年间有800多人失踪，不排除与北韩绑架事件有关。官方证实名单却只有17人。
有家属为了寻找人间蒸发的家人，找了整整47年，有人抱憾而终。朝鲜政府将脱北视作叛国罪，朝鲜边防军常常对试图过河逃往对岸的人开枪射击。根据1998年美国国会众议院国际关系委员会报告，从1995年到1998年，朝鲜大约有90万到240万人死于食物短缺，因此不少北韩民众拼死也要脱北，绝望中求生。2002年5月，朝鲜一个五口之家试图闯入日本驻中国的沈阳大使馆寻求庇护，遭到公安拦阻拉扯。2岁的朝鲜女娃站在一旁无助的哭泣，这一幕让人心疼不舍。2017年11月13号下午3点11分，一名北韩士兵吴清晨开着军用悍马车直冲南韩领地，要脱北投诚。4名北韩武装军人发现之后，朝军车方向狂奔。投诚士兵的车辆转弯后卡在壕沟，动弹不得，他只能跳车逃命。2秒后，现场传出连续枪响。面对投诚士兵，北韩军人狂轰40多枪，还有人跨到南韩领地，发现越界后才又赶紧跳回北韩，而吴姓士兵身中7枪倒地。透过热显像仪镜头，2名南韩士兵匍匐前进方式把人拉回基地，才顺利将他送医抢救。从鬼门关前抢回一命，投诚士兵醒来的第一句话就是询问：“这里是南韩吗？”光是士兵投诚，2018年北韩驻意大利的代理大使曹成吉，任期到期前突然离开大使馆，下落不明。 특히 2011년 김정은 체제가 들어선 뒤 처음 있는 북한 재외공관장의 탈북이기도 했습니다. 闯进朝鲜驻西班牙大使馆，摔碎北韩领导人的照片。自由朝鲜组织坦承就是他们做的。这个组织的前身是千里马民防，反金氏政权。2019年3月更宣布建立朝鲜流亡政府，不但协助营救脱北者，更在北韩世界各地的驻外使馆鼓吹大使们脱北，由外而内的逼宫，希望有一天北韩能成为真正自由的朝鲜。